大家问千万字，逐工要甲大家做伙来拜一日。顶个月新的日子是24节气的小雪，若昨是大雪。今仔日要甲大家小解这一日，就是雪丝挖雪第4条。一寡人的名号做阿雪啦。这个雪的意思就是水气无够，0度1度，熔点建做六角形，白色的晶体，咱讲是雪。另外，这个白音读做雪，咱讲落雪。另外，还有照用字，地壳湿文的湿，嘛照用字用这字读做湿。带大家做伙来小解两个词。头一个读做大雪，也就是24节气其中一个，一般拢是新历12月初7或者是初82天其中一天，又是天气变较寒的时阵。古早日咧北方这个时间，一般拢会落大雪，所以咱讲大雪。第二个词读做霜雪，也就是落霜甲落雪天气，代表讲足寒的。咱用一句话来举例，甲这两个词甲做伙。譬如讲，古早人讲小雪小到，大雪大到，意思是讲乌鱼为小雪这个季节开始变较济，若大雪霜雪天数量就搁较济啊。一般冬季过10天，乌鱼就较无啊。今仔日小解这一日读做雪，这是白音，文音读做雪，提供予大家参考。